这两天我们看到了那个亚太经合组织在巴布亚新几内亚一个港口城市据说是最不适合人类居住的城市之一，是吧？犯罪率很高，那么40%的居民人均支出每天不足1美元的这么一个港口，开了一个第26届非正式的领导人会议。那么知道这个信息呢，其实是在上一周，中国外交部有一个吹风会，这个吹风会上几个外交部的副部长、部长助理都提出了一个观点，反对单边主义，反对贸易保护主义。那么我们也看到了，在这个会议上，习近平做了一个主题演讲，还不错，他这次把调门压低了一下，他只提出要领航亚太经济，但是他同时也没有放弃，要把握构建世界经济共同体，是吧？他这个构想他还是没有放弃。那么整个这个会议期间出了很多笑话，其实我们看到的呢是，美国派来一个副总统彭斯，那么他有一些打擂台性质的发言，而且我注意了一下，他几乎都是在引用川普总统几个小时以前说的话，是吧？川普总统这么说。有很多评论家认为，彭斯的发言不代表美国政府。看到这些解说，真是令人哭笑不得。亚太经合组织呢，是创立于1989年的，正好在冷战即将要结束的这么一个当口，是吧？那么我们知道，亚太经合组织是由日本牵头的，因为考虑到历史上在亚洲地区有一些负面的影响，所以交给澳大利亚来操作创始的有关事情。美国是第一时间加入亚太经合组织的，奥巴马任期内就提出过美国要重返亚洲，川普政府也是强势的回归亚洲。那么恰恰在这种峰会上，我们没有看到美国总统的出现，我们看到了副总统。那么他说了什么呢？他说的所有的发言都是在提醒亚洲国家要注意好自己的站队，不要在经济发展的过程中陷入债务式危机，以致导致本国经济受损。我们看到后面的潜台词其实很多。那么习近平很多讲话的内容，在中国内地被解读的过程中，完全忽略了杂音，甚至我们都没有看到这次峰会有一个结论性的公告。据说亚太峰会主旨是反对贸易保护主义，这个是没有错的，但是他们要求要对抗不公正的贸易，是吧？这句话中国政府呢可能把它解读为是针对中国的。我们看到了在整个会议中并不是很和谐，这次会议没有给我们带来什么成果，它只给我们看到了一个中国还在向左转，要求亚太能跟着他走。
其实到目前为止，我真的不能确认我和习近平生活在同一个星球上，因为在我们这片大陆上，我们能理解的、能够引领世界潮流、主导世界经济的，应该是一个全球性的大国，而且是一个负责任的、有风度的，最起码是有信用的这么一个政府。我们知道，二战以后被确立的以美国为主导的世界贸易的这个体制，到目前为止，它没有受到更多的挑战。中国进行的这种尝试，我觉得是很无耻的。在没有具备实力之前，我们从来没有想象过大英帝国能够替代西班牙成为日不落帝国。在二战之前，即便在一战中，美国获得了自己的经济地位，他也没有加入他们所创立的国联。为什么呢？需要隐忍。他在全球范围内的影响力并没有得到广泛的认可，所以我们看到二战以后，美国才开始替代大英帝国对全球进行经济、军事、政治、文化各方面的输出。这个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它的强权是基于它自己的实力。贸易战我们已经看到了，它逐渐演化为两个阵营的对立。在中国已经势颓的情况下，抱大腿，谁都知道应该减粗的抱。习近平做这番讲话有什么意义呢？其实他还是针对国内的民众说的。他现在非常珍惜他在国际舞台上继续发声的机会，即便美国没有派来总统作为对等谈话的代表，他也还是自顾自的在灌输着他的理论，非常希望亚太地区能够在他的引导下去怎么样。这就不仅仅是可笑的问题了。任何一个国家，在他没有具备全球性的领导能力与他的实力之前，发出这样的挑衅，不仅是不智的，而且只能会给本国的经济、给本国的人民增加苦。